迎收看《医师好辣》，介绍给我帅哥美女好辣医师团。疾病藏在细节里。今天好辣医师团要来讨论身上不以为意的小症状，恐是可怕疾病缠上你。好辣军团们又感染到哪些复杂疾病呢？值班小护士林建军，你常常在节目里看到啊，其实很多魔鬼就藏在细节里面。是主持健康节目呢，我们才深深了解健康也是这样的。身体有许多小细节都要照顾。疾病的背后常常的原因啊，不是这么样单纯。没错可是有事也不要自己吓自己就是了啊。今天医师来告诉大家要注意哪些的。检查有那么简单吗？良性变恶性最要命。是，这个是大家最不想见到的。我要提醒大家要小心胰脏水泡。我们每次去体检都会扫个超音波什么，就看到肾脏长一颗水泡，或叫囊泡，或者肝脏长一颗水泡，追踪来好像追踪好像也没什么事哈。对。可是我要提醒，有3个地方的那个囊泡要特别小心：胰脏、卵巢，还有我们乳房。好，如果那个你要追踪，有时候小心有一些叫做囊状的一个黏液的肿瘤，它是一个恶性的一些细胞，它小时候就会装成像水泡一样的东西，那整个长大有可能就会变成恶性肿瘤。好，那我就举一个案例哈，我有一个50几岁的那个上班族，那他平常他在我那边已经追踪5年了，他为什么追踪？他就是肝脏长了一颗3公分，肾脏有一颗2公分的水泡。他觉得说他就是很容易长水泡嘛，那水泡我就追踪，每一年追踪都没事。那今年又回来，那我想说我再帮他排个超音波，腹部超音波检查。他说洪医师不用排了，我们公司有做那个腹部电脑断层，他直接拿报告给我看，我电脑断层比超音波看得更清楚嘛。那他的肝脏跟肾脏那2颗水泡都没变化。可是胰脏头有一个囊泡，它上面写胰脏2公分的囊泡，那请他说要去肠胃科追踪，那他就顺便来问我，那我就跟他讲说，胰脏的囊泡是这样子，就看一颗水泡，你要看里面如果是那种清清如水叫浆液性的，里面的水是浆液性的，比较没问题。如果是粘稠黏液性的，好那个就要小心。我就提醒他，这个东西跟我们的肝脏、肾脏水泡不一样，一定要特别小心半年过后因为那个电视有一个名人那个傅达人，因为长了那个胰脏癌，然后后来去在炒安乐死的那个新闻嘛那他突然提醒他这件事，他突然觉得自己肚子胀胀，感觉有一点黄黄，他就赶紧去肠胃科，肠胃科就排了一个那个核磁共振，的确他们也怀疑这个有恶性的可能就开刀。那开刀完果然是那个叫做，就是他的诊断就是一个叫胰管内乳突状的黏液肿瘤那个是一个恶性的一个细胞。那当然他就收住院开刀，开完刀之后再追踪1年半之后又复发，那复发后来就过世了。所以这个我在想说，这种我刚刚讲有3个地方的胰脏，还有我们的卵巢，还有乳房，如果有一些有一些是叫做水泡，要很密切的去追踪。好可怕因为上一次就是也是健检的那个单元，然后就有说到，就是我有一个那个。里面长了不知道0点几公分的，我也忘记是什么了。对，但是而且我还跟了制作人要了，就是医生的那个资料，然后要去做检查。就到现在，因为已经过了2个月，都1、2个月。对，因为太久没来，没有被黑惊，然后我就忘了这件事。我现在听到，我觉得好害怕我现在整个脸好胀我觉得有点紧张。潮红对不对？停经了。真的当你的肿瘤如果从良性变成恶性的时候，你怎么办？假设我们把所有的肿瘤分1到20分，1到10分是良性，11到20分是恶性，那这样就很讨厌了。我5分的良性，我到底要算什么？所以其实现在的女性都还蛮注意自己的乳房了，可能因为现在卫教推得很广大家没事就会摸一下。但是有一种也没有没事没事，有洗澡的时候摸一下，这就是没事啊。没事摸一下。我讲的是阿 Ben 呐。但是有一个女生，她就很，我觉得她有点可惜的那个病患她42岁，她来找我的时候，她就说，蒋医师，我左边乳房有肿瘤。通常是我觉得她表情很怪，因为一般如果她讲她乳房有肿瘤的时候，通常都有点嘎嘎的，不会讲得很轻松。她就是讲得很轻松。我说大概几公分？她说蛮大的这样抓起来大概这样。我想说哇塞，怎么还讲得那么不是很轻松？我要我病的样子。对啊。我现在就问他说你摸到几年了？3年多了。我那时候我心里就有点比较放下心来，因为能够撑3年多的，通常都比较没事嘛。如果是你是恶性的3年多年，应该也不是这个样子。我说那我看一下，就一摸我就脸色有点发青。
对啦，大概就是这样一团没错。那除了这边一团之外，这边也一团啊。我都还没照超音波，我就想说这怎么可能不是癌症？哪有这样子的？这边这一团，然后这边一团是肿瘤，这边一团就是淋巴肿的医师跟他东西啊。讲良性的，不是？我说你这3年来都没去检查过吗？他说有啊，我3年前有检查过啊，医生那时候有帮我切片啊，说是良性的啊。然后我说后来的，医生说，比较建议你开刀啦，但是如果你真的不开的话，你就是要定期回来追踪啦。我说那然后呢？他说良性的干嘛？就良性的啊，对啊，就3年。他就觉得良性就是良性啊，但是你不晓得。后来我有请他去调他之前的病理报告来给我看，那时候的切片的报告明明就已经写说这个是非典型的增生。所谓非典型增生，就是在我们乳房的肿瘤里面，它可能是会有归在7分还是6分那个地方嘛。对啊，所以他说不是我们一开始跟你讲良性，这个就是一辈子都是良性的啦。对啊，所以还是就算我跟你讲良性的，你这个还是要定期追踪。你那个验菌的那个东西，其实像你讲那个水泡，通常我们都会建议半年到1年，你一定要扫一次超音波。上我国中的时候啊，就是我的大腿后侧这边就有一粒小小的，就是凸起物。然后我一开始以为它是那个蚊虫咬的，因为就痒痒的而已。后来它一直大到1.5公分的时候，我就开始就是走路什么的都会痛，然后就是真的很痛这样，我才跟我妈说这件事情，然后她才带我去医院做切片检查。然后后来医生是说是良性的，但是他觉得有可能会变成恶性，所以就建议我们就是赶快排时间把它切掉这样。我背上就开3个瘤了，也是瘤啊，穿衣服都也是越长越大，后来穿衣服怎么会鼓起来？就开刀啦。可是有些人好像那个身上都会有瘤，脂肪瘤，那个一定要开刀吗？没有那个脂肪瘤这个东西就是那个如果脂肪瘤你被切出来是恶性的哈。你第一个就是很倒霉啦，第二个我们就会讲这个前世的因果，因为这个是恶性的几率真的太低了，真的太低了。对，有很多人他身上他也不胖，他身上就50-60颗脂肪瘤，你有办法把50-60颗割掉吗？那是不可能的事情嘛。所以一般的脂肪瘤，因为它良性的几率实在太高了，所以我们还是会建议啦，比如说你上次测2公分。结果你半年之后来照变成5公分，那我会叫你开掉，因为我觉得它长得好快，它总是会长到7公分、8公分，那时候你就会痛了，那何必？对啊，说除非是这种长得很快的脂肪，或是刚好它长在某个位置，你就是会痛。它虽然很小，可是你就是会酸酸的，那有症状嘛，就拿掉嘛。或者刚好长在脸上，让你觉得你很丑，那就拿掉嘛，要不然其他真的是可以观察啦。因为我们是按摩，才发现，你这个会跑你就这样你们细节啊，这边有一颗，刚说没关系，不用管它。后来慢慢隔几个月穿衣服，怎么穿西装会鼓一块的？这么大，很大，这么大，所以真的像蛋黄一样。很大是推得动的，对不对？对，会滑动，因为我记得 Ben 那时候他这边就有长一颗，他那时候很紧张，因为我觉得长这种东西，你自己当下你都会很紧张。对，他就说老婆，我上网去查，他说滑得动的就是良性的，就是脂肪瘤，滑不动可能比较危险。然后这样子一起滑鼠可是你看我这样，我推不太动我说你这个整个肌肉都僵硬，你知道怎么推得动？所以我有的时候自己吓自己真的是很可怕，所以还不如交给医生。不用下，就开掉就好了。对，开掉就好了。就江医师常常是观察下面我都亏掉。我没有啊，瓜哥身上有洁癖啊，有咳嗽就要开掉。我说只要不属于的东西就吐。还有化验什么良性，这个早就该看的了。对。我们要小心脑中长瘤。我们大概都有一些医学观念啊，我们都知道良性的东西会变成恶性，良性肿瘤变成恶性肿瘤。那其实还有一种情况是良性肿瘤，可是它有恶性行为。什么意思？对，这个在我们神经外科最常见的哈。那我在当住院医师的时候有一个案例的是这样，他是一个年轻的男性啊，那他因为癫痫然后送到医院来，在急诊的时候，他照了电脑断层，然后就发现他的脑内长了一颗5公分的肿瘤。那这个肿瘤因为它的边缘很光滑，然后又靠近我们的脑膜的位置，那我们判定它是一个那个良性的脑膜瘤，所以我们就用手术方式把它整个切掉。那病理报告也是良性的脑膜瘤了，然后这个治疗都很顺利啊，然后就回去了。可是，在1年后，还不到1年，他又因为意识不清，然后被送到急诊来，然后电脑断层一照，哇，里面长了3颗的肿瘤，哇，那我们当然也是先帮他把这个比较表浅的、比较大颗的肿瘤先移除掉。那后来呢，他的病理报告是这个多发性的脑膜瘤，它其实是一个良性的肿瘤，可是它是多发性，这个很少见啦，很少见那我们也把它写成一个教案啦，所以要让后面医生都知道，就是说你不要说只要是良性的肿瘤就给他讲了100%是良性的，这个是还是会有一些恶性的变化，或者它是恶性的行为。你是多发性，表示你切完了还会长？对，还会长，还会长。那因为我们脑里面就是因为我们脑是固定的嘛
如果是固定的，脑里面只要长一个东西，就会去压迫到脑，就会产生一些症状。哦，所以它其实就是良性的肿瘤，它会有一个恶性的一个行为。那另外一个有名的例子就是李瑶大师啊，哈，他在几年前就是诊断出他脑内有一个良性的肿瘤，可是当时的那个神经外科医师就判断他说他的这个寿命只剩下3年。那为什么良性肿瘤怎么会剩下3年？哦，因为它是长在脑干，它脑干的良性肿瘤不能做手术啊。对，脑干是我们的生命中枢啦，哈，我们的脑，然后变成脑干，然后才到脊椎下来，所以那个地方其实很小，好，大概4到5公分而已。那手术我们不能去动它的，哦，不能去触碰它的，所以长这个等于宣判死刑了嘛。就是等时间，就是等时而且间。它是良性的哦。对，就既然长了，还可以说只剩下几年，它不是癌症。天哪！那以后技术有没有可能会？因为有一些放射治疗、化学治疗这种免疫治疗的方法，其实是可以使用的。那像我们那个脑膜瘤啊，其实我们人体很容易长脑膜瘤。好，因为我在国外了，他只要死亡之后，对不对？他都会做尸体解剖。好，那尸体解剖，他其实发现哦，死亡的人里面有30%的人，他其实是脑内也是有脑膜瘤的。哦，只是看你死亡的时候，它到底它的大小怎么样，位置重不重要，然后有没有造成一些神经症状。虽非恶性，但能致命。对。其实我也同意魏医师，其实任何的脑瘤哈，即使是良性的，也都是有恶性的行为，都要把它当做恶性的瘤去来看待。我有一个也算朋友，也是病人哈，他刚开始去打球，就发现这个地方手不太听话。那当时呢，都是认为是跟颈椎有关系的。那到他看了很多的神经科的哈，然后我不是神经科，我就没有去帮他看。但是有一天呢，很久没看到他，我发现他的眼神很奇怪，他的眼睛感觉上有一点半凸，而且看你感觉上他眼睛有圈圈看着我，说你这种眼神很奇怪。实际上呢，我们朋友当中还有眼科，他也去看过眼科，也没说什么问题。于是我就带他去做一个那个 MRI， 就是核子共振，就看他脑部里面一个3.5公分的，应该是良性的，但是因为他有压迫到刚好的他的那个神经视神经，原则上良性没什么关系，但是呢，自从去切片之后加速长大，他加速长大不能开刀。他这个时候呢失去信心，他就去用了很多什么巴西蘑菇什么的，他去试了很多什么一些的疗法哈，也没有办法，因为长得太快压迫到，所以最后他还是很遗憾他死亡。所以任何的良性的瘤啊，脑瘤都要把它看成是恶性的。那这样让我很担心，我的良性已经割掉了，那现在还会再长吗？那个，因为我的是在肺部，不是因为那个良性跟恶性哈，但是我们医生的定义而已。我常常在讲，那如果一个病人的肿瘤是9.8分，他请问他到底是良性还是恶性？有很多的肿瘤在以前哦，就是比如说我们常常讲胃肠道基质瘤哦。在5年前、10年前的时候，我们医界哦没有把它当作重大伤病来看哦，可是现在全部被列为重大伤病了。对，所以来说，甚至有的以前我们认为它很恶的，我们把它列为癌症哦，现在把它退下来，我们认为它不是癌症。医学一直进步的时候，我们对疾病的了解越来越多了啦，所以有的时候是。你刚好处在那个很尴尬的时候，3年前不是说我良性肿瘤，怎么3年后你跟我说我这个其实是恶性的？文华是不用担心，他讲的是脑部上面的，对，因为脑部太复杂，但是肺也很可怕，所以它没有不能切除的。像我是因为健康检查发现的，当然一开始不知道它是良性恶性的时候，内心非常的忐忑，然后做了一连串的，包括什么 X 光啊，然后做了低剂量的电脑断层，也做了支气管镜的检查，后来也做了正子摄影，然后最后还是决定要开刀。那因为原因就是因为它超过了1公分，它就变成说有变化的可能性是比较高的，所以还是得要动手术。那不然中间的过程要追踪，其实真的是很煎熬，对不对？我就说切掉就好了嘛。对。我还等它长大。可是问题就是在检查过程中，觉得医生也是有点讨厌，就是永远不告诉你到底它是好的还是坏的，非得要看到了，最后检查了，病理报告出来，我又不是不告诉你，是我也不知道。可以赶快告诉我答案。您在片子里面看清楚，对，我们都看不懂的人，他看得到，已经很厉害了。比较好奇的是，因为我后来病理报告它就是良性的，但是不知道原因。他就说可能是之前有感染，或许是感冒咳嗽很久，我有一阵子咳嗽非常的久，是不是因为这样子有伤口了，然后最后变成结痂包起来，就变了一个。有时候都差不多是这样，但是你一定要。有一点很瞧不起的感觉啊。
就大不要这样啊，没有就这样而已啊我。几个朋友也是这样，有的已经去动手术了，有的每天以泪洗脸的，就说你可能有没有癌病变啊，注意看啊，或者变大啊怎么样？我说那我为什么不切？因为他可能是受伤而已啊，可能是发炎而已啊。但是这也是就是所谓的毛玻璃这种。对，但你如果一直长大，那肯定要切。你都长到1公分了嘛？超过1公分了。对呀。后面还会不会再长啊？你说切掉之后啊？对啊，很担心哎。所以要定期做检查。对，所以其实是不是说的都一样？其实刚刚来宾分享的非常好哦，因为其实，在低剂量电脑断层上面，在肺部发现结节的比例真的非常的高。对。那就像刚刚瓜哥说，到底什么原因造成？有时候我们真的不清楚。是。那影像刚刚也提到说，我好像没有办法一看就马上判断它是良性还是恶性的哦，因为我们都讲影像就是看起来影子像什么，那可能是什么。对。除非它今天长得够大，它有一些很明显的恶性特征。那我们心里会比较没有很明显，他就告诉我有一点，对，看起来不是这么的规则。我说那我觉得还蛮庆幸的，他说恭喜你，这就是癌了，看得那么清楚，太清楚了吧？所以大小很重要嘛。今天如果是1公分以上，像你这样很积极的去做后续的检查，那甚至很积极的去把它开刀拿掉，那其实这是非常正确的。因为1公分以上，如果它真的是恶性的，它说长大的速度够快，你可能很快的时间，你再等个半年1年，它可能又变得更大。其实肺癌有时候2公分以内它还是有可能会跑的，1公分以上其实就有报道说可能会转移，所以事实上还是要小心，size很重要。那所以我们一般在这种低剂量电脑断层的健检，如果今天你的这个结节大小比较小，像我们医院在抓0.4公分以下，那没关系，就算它是坏的，它长得很慢，你给它1年的时间，看看它有没有长大。因为其实恶性肿瘤在肺癌里面最大的特征就是有没有长大嘛，这件事情是最重要的。那如果它是在0.4到0.6公分中间，我们可能给它半年的时间来追踪。那如果是0.6以上到1公分啊，这个我们会建议你大概3个月先回来做第1次，因为它有可能只是我们还分不出来。可是它的行为如果到时候表现出来是像是有恶性的这个变化的话，那我们就赶快去把它处理。对啊，我当初也是跟你一样，我开始哇，这个会不会变？他说这个可能会。如果扩大就会变肺了，如果不是就是发炎，那个就叫毛玻璃了。很多人有。对。发现来跟你主持，这个也有，那个也有。我也还有什么甲状腺的结节嘞。主持人必须什么都要有才能主持，必须要有问题才能上台。对，都是有病的，这个。真的耶。对，所以我现在要讲一个是小心肺结核病史。那。之前有一个病人，他其实是一个60几岁的男性，他本身抽烟抽很久了，1天1、2包，然后抽了40年。他来是因为会咳嗽会喘，那这种病人很典型，就是抽烟之后，然后时间够久了，我们就想到他可能有这种所谓肺阻塞、慢性肺阻塞的这种问题，帮他照 X 光啊，做肺功能，肺功能就很典型，哦，这个难怪他会喘。可是 X 光也看到有问题，他2侧上肺叶呢，我们就看到2片白白雾雾的，这时候觉得他是肿瘤吗？可是又不太像，旁边有点纤维化，他就问了一下，阿贝其实年轻得过肺结核，那这种其实很常见，肺结核有时候它就在肺部，有些人会留下就疤痕、肉芽肿组织，然后纤维化这种变化，那一看这个很像啊，也有过去病史，好吧，那就没关系，就定期照 X 光追踪就好。所以他就在我们门诊一直在看这个肺阻塞的问题，拿药。那我就习惯了，肺阻塞病人我每年就会给他照个 X 光，那就规律的追踪到第3年的时候，今年的 X 光怎么怪怪的？它左边上肺叶的那个结节哈，那块阴影要变大，右边没有动，但左边变大，这个不对了，只要有长大，这就有问题。所以我们赶快帮他做了一个电脑断层。电脑断层的确就在原来的肉芽肿组织旁边一些有钙化的这些组织旁边呢，长出了一个新的软组织。那这种通常一看就是恶性的东西啦。做了切片之后就确定它是一个肺癌。所以有时候在这种慢性的曾经有肺结核感染过，肺部有慢性发炎，时间很长，它还是有可能会产生癌病变哦。所以这个如果有这样子的病史，还是要特别注意一下，在追踪的时候看看有没有产生变化。主要讲的是小心肾脏囊肿哦。那其实目前来讲，健检很普遍，大家很常去做健康检查，超音波有些比较好的检查会做到超音波。那报告出来就常常会告诉你说肾脏里面有水泡，所谓的肾脏囊肿。那其实大家也不用太过于担心，大部分都是良性的，但它里面要呈现一些实质的东西，或者有一些间隔。大家怎么去想呢？就是好像一个水晶球里面，那水晶球本来是很晶莹剔透的嘛，开始有发丝纹出现了，哦，或者是里面真的有实质的肿瘤出现，那
比较偏向恶性。那我的病人他40几岁，公司福利还不错啊，他在美国工作，那就真的每半年到1年帮他做个检查。那检查结果就是加医科医师回来就告诉他说，你这个肾脏不是很单纯，肾脏囊肿不是很单纯，我必须要帮你转接到泌尿科那边去。那泌尿科医师那边又过了1个月后，他终于见到泌尿科医师了。那泌尿科医师就告诉他说，你这个无法排除恶性。那所以后来他就想说，他快要休假，然后回台湾，因为台湾医疗毕竟比较方便。那我们就帮他排了超音波、电脑断层，看起来像是一个出血性的囊肿，不过里面看起来的确有一些实质的肿瘤。后来因为病人讨论完之后，其实医病沟通蛮重要的，我们告诉他说，不是单纯性囊肿，但是目前看起来也不太像恶性。后来他毅然决然，像瓜哥这样的个性，决定把它拿掉。拿掉之后还好，他目前化验出来是良性的。那我来教一下大家怎么去分辨这个东西啊，因为我们肾脏囊肿分成这么多级，那如果是你是前1级到第2级的，那就是所谓的单纯性囊泡，好像水晶球里面会有一些细细的发丝纹，那这一种你大概还可以选择观察，那到第3级你发现说它里面水晶球里面它的间隔慢慢变多，而且有增厚的现象。甚至有钙化点出现了，这时候我们就会建议把它拿掉，因为这时候你的恶性程度已经来到20%到30%以上了。那如果里面已经呈现有实质的组织，里面有一些肉芽组织啊，或者是里面已经看到有肿瘤了，这时候我们再拿掉它有80%以上会是恶性的。所以我们其实医师就是根据这一类的影像来做一个判断。对，一般来讲，我们到第3期以上就建议把它拿掉，会比较安全。你说第3个较不规则的，对，较不规则，然后钙化有钙化的时候就要动手术了。对，我们就建议把它拿掉会比较好。那后面更不用讲了嘛。对，后面就一定甚至到后面要做部分肾脏切除或几乎全肾切除都有可能。是，那这个观众朋友呢，看这个呢，因为影像报告你一定看不懂嘛，那你看这种报告，你就按照这个字面上来做判断。对，所以我们医师会开这个说给你听。对，所以我们在讲解的时候也是按照这个来跟病人做一个说明，这样。就是瓜哥3%就不能接受。有一点法丝纹就会拿掉，干嘛只揍我？真的很积极啦。来，接着第2个。疼痛有那么夸张吗？这些让你痛不欲生？我觉得痛这件事情呢是超级主观的啦，因为我们没有东西可以测量嘛。就像如果我捏你一下，你可能觉得超级痛；我捏瓜哥，他可能觉得有人在捏我嘛，类似这个样子。就大家感觉就是不一样嘛哈。所以有时候我们在临床上，我有时候有些病人真的很可怜，你知道吗？他会被人家打说这个家伙又来骗止痛针了，事实上他真的很痛。那个女生她真的是还蛮惨的，我记得她30几岁哦，她第1次来我们急诊室的时候，她就说她肚子很痛哦，这整个这样受不了哦。一直在叫啊，就是一直摸肚子，不能，好像就是一直说啊，好痛。他说急诊室医生一感觉就是哇，腹膜炎，抽血，然后就帮他压一压。可是奇怪，压又觉得他肚子没有那么的硬啊，因为像腹膜炎的，他讲说那个肚子会硬得像船板一样，他又没有，可是他一直说他很痛，就一抽出来白血完全正常。那个就觉得很怪啊，可是那时候那个急诊室医生还是不敢把它放回去，因为你知道吗？我们医生很怕被告，他一直说他很痛嘛，我又觉得很怪啊，抽血又正常，可是你这样检查又好像不像，所以还是把它推去做电脑断层，也说完全没事，里面什么都没看到，可是病人就很痛啊，而且打完一针止痛针还没有完全缓解哦，就觉得这个人就开始查有没有看过那个精神病科啊，看他过去病史都是这样嘛，是不是来怎样的？又没有，感觉就还蛮正常的一个人，就打了第2针，第2针就好了。就你晓得吗？他那1个礼拜，来急诊室就来了3次。第2次还是在做了检查，第2次那个急诊室也帮他做了电脑断层，因为也会怕。但是第3次人家就开始觉得这个人怪怪的，是不是来骗针的？因为你知道我们医生有时候看到你来骗针的时候，我们就会打那个生理食盐水骗你，说要帮你打止痛针哦，他打了之后，有的人他只是看到有打针那个动作，他就感觉好像比较好，就这样子哦。你们这样是用骗的可以？是为你好，是为你好。我们通常会跟家属先讲好，就很看不惯。对啊，因为他们都要写那个，我们会写在上面。有的止痛针是有吗啡成分，他们有时候对，而且我们做这件事情的时候，我们会先跟家属讲说，我们觉得你这个家属这个病人可能在不是真的痛哦，我们就是打的事情，我们试试看，我们会先讲清楚。当然，因为他只有自己来，所以我们没有讲，我们就先打一个这个，让他跟我说，看他会不会说，如果打了这个他就是会很舒服，那就代表他在骗针嘛，因为谁知道到底是怎么样。可是让他打生水真的没有效嘛，我就觉得不对，我就想说。因为他事实上的话，病人他是有开过刀的他以前那个剖腹产以前的剖腹产他是开直的，他不是开，他是开直的。
可是那时候大家都知道，开完刀之后肚子很容易粘连嘛，粘连就容易产生肠阻塞嘛。可是每次做电脑断层的时候都没有看到他肠阻塞啊，因为肠阻塞就是指说，哎，你肠子这样，肠子是直直的一管下来嘛，你哪个地方塞住，上面就会整个胀起来，底下就扁掉。我们每次电脑断层都没有看到这个东西。就后来去我门诊，我就跟他谈了很久，我说你有一个可能是这样子啊哈，我就跟他讲说，如果你真的没有骗我的话哈，我跟你讲，你有一个可能是这样子，你开完刀之后肚子里面粘连了哈，但是它粘连的，比如说一个肠子在这边，它可能2-3公尺，它可能粘连了7、8个地方。当你想想看哦，当你粘连了，可它又没有完全肠阻塞，当你这个微微的塞住的时候，你上面的肠子会蠕动的很厉害，想要挤过去，这个叫做有时候就会产生所谓的肠绞痛，很痛。哎，你知道那个肠绞痛，有的人就觉得还好，就像你肚子咕噜咕噜叫的时候，你会很痛吗？大部分不会嘛，可是有人就咕噜咕噜叫，他那个肠在缩的时候，他就会觉得很不舒服，他可能就是那一个。我跟他讲，我说如果你真的这么痛的话，也许我们可以开刀。开刀怎么做？就进去把你粘连的地方全部都解开，全部解开之后，因为现在有防粘连的东西可以贴，我就把你小肠全部朝那里贴起来。但是我要跟你讲清楚，这只是我的猜测，他最后真的去开了，因为他说真的很不舒服。结果我们看完之后，他还真的好了，所以我才说有时候这个状况就这样，就是你觉得他好像这个没什么，但是其实有时候痛真的太主观了啦。一样的病哦，在这种情形，我们以前看到都是塞得很厉害才需要处置。可是有人其实没有塞得很厉害，他只是粘连，他肚子就痛得要命了。可是这种就比较少见。医师的一句话很重要啊，因为我们病人不管你要做什么动作，只要让我不痛就好。对，你说即使要试，也是50%，对他还是会试，对不对？对只是因为粘连要自费了哈。对，当然要。我自己觉得我是一个很能够忍痛的人，甚至我怀到第2胎生完小朋友的时候，医生那时候跟我讲说，你第3胎有阵痛你就来，因为你太能忍了，有可能你来的时候来不及，对，会来不及。所以我自己觉得我的耐痛度很高，但我人生有痛过2次，真的痛不欲生。其中一次就发生在前几个月，那一次我记得我工作录影，然后录影录到一半的还没有开始录的时候，我就觉得有点恶心，就有点想吐，然后我就跑到厕所去，在录影之前我已经吐了3次了。对，都有吐出东西来，然后可是我觉得可怕的是开始录影了，你知道我在跟，例如说我在跟文花姐讲话，我就是不断这样，那个已经我已经不知道为什么会一直想要吐了，然后最后是导播喊咔说小可你的脸在发白，你要不要去厕所？然后我去厕所已经没有东西可以吐了。但吐完之后，你就觉得哦，可能单纯的吐而已。结果我没想到，我下通告之后，我上了车，我是完全连开车的力气都没有。然后开始整个身体感觉整个身体从这边感觉要转过来了。然后就那时候经纪人就送我到急诊室，我人生第一次去急诊室要坐轮椅，那个时候都还在拿塑料袋一直在吐。然后那时候就觉得有什么药你帮我打。真的就跟江医师讲的，拜托你给我一针吧，我求求你，可以让我不痛就好。然后推到了那个急诊室的那个医生那边，医生就说你怎么样？我就说我就一直在吐。他说你吐什么颜色？我就说黄黄的。他说难怪你痛成这样，你胆汁都吐光了，你怎么会痛？到底怎么回事啊？完全不知道怎么回事。我后来抽了血。验了尿，他验尿的时候还说，许小姐你要不要去验个尿啊？我说为什么要验尿？他说哦就怀孕，怕你怀孕。然后我就说，可是我现在在，大家都猜出有可能这个，我现在正在姨妈 ING， 他说还是验一下好了。到底我是有多容易受孕啊？就验了尿，然后打了点滴，然后真的在。急诊室从下午4点待到晚上8点半9点，然后离开之后睡了一觉之后起来不痛了，但是在那瞬间真的生不如死，然后也没有任何的原因告诉我为什么会这样。对，他那个痛就是肠胃道的痉挛，痉挛之后这样一缩有嘛，东西要往哪里跑，不是往上跑就是往下跑嘛，因为胃的外面有一个括约肌嘛，所以有时候往下去不是那么顺的时候，它就会吐出来了。哦，真的哎。我们一般看到的是比较是会这么痛的，大部分如果是胃的痉挛，大部分都是溃疡引起。还有一个情况哈，就是也是可能会被人家怀疑是来骗针的啦。我就有一个那个大概40岁左右的一个女性病人啊，她是一个小吃店的女老板娘啊，工作时间很长，休息都很少。那这样子一直下来，长期疲劳下来啊，然后双手也常常麻痛，那有时候也会全身酸痛，所以她到处去看医生啊。那我就帮她做了一系列的这个理学检查啦，哈，跟那个影像检查之后。确定哦，他是得了一个叫做公主病，公主病，肌肉纤维，所谓纤维肌痛症，对，纤维肌痛症。这个纤维肌痛症哦，它其实
在以前的人很不晓得这个是什么疾病啊，它其实也有一点点是一个免疫的性的疾病，是全身性的一个疾病。那这个疾病的盛行率其实很高，很有名的女神卡卡，她也是得到这个疾病。所以她其实她的疼痛很严重，她常常要那个办那个演唱会之前，她都要去泡一桶冰水，Lady 泡 Gaga 热水。对，这种痛很痛吗？这种痛非常痛，然后有很多人会痛到想要自杀。哦呦，这么痛。对，珍惜生命。所以你看 Lady Gaga 她这样还要办演唱会，那个影像你怎么演出？天哪！所以公主病是怎样？就是全身酸痛啊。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公主病快速的一个筛检法。如果你是30岁以上的女性，是，都有啦。提醒医生，他们认真的在看啊。第二个，它有3个症状哈，第一个痛，全身痛，常常就是这边痛那边痛，压痛都有痛感。那其实那个以前的医生会形容说，这种关节肌肉的疼痛好像接力，像果冻状，闷闷胀胀，很不舒服的感觉，可是会痛。然后第二个是累，就是睡眠睡得很饱了，其实起来还是很累。然后第3个就是失眠。那如果这样持续了3个月以上，那你还是要让医生来检查一下。现在以前都是要风湿免疫医生来做诊断，现在很多医生都可以做诊断，用一个量表稍微做一下，大概确定如果你是公主病，我们给你一些公主药，它就会好。可以治疗，可以治疗。好高级的药，送他包包吗？这高级的药。这种公主药其实就是一种让神经稳定的药，然后再加上说这个王子的咨询啊，他的。王子在哪？他讲他自己啊。对啊，你已经进入城堡了，你看到吗？但有的女生突然买几个名牌包包，她就好了。那也是一种病啊。大家的公主要不一样，是假的公主病，不是肌肉不是骗真啊，要骗包包。之前也有遇到一个跟疼痛很有关的哈，我们都知道，像我们胸腔科门诊就有很多刚刚提到慢性阻塞性肺病的病人，那这种都老人家，他常常很严重的时候会急性发作、急性恶化，那就需要类固醇，不管打针的类固醇、吃的类固醇，他们常常都是长期在使用这样子的药物，所以相对来讲，他其实免疫力会比较低下。就有一次我的一个病人啊，老病人80几岁啊，他控制得很好，但有一天来看门诊说，徐医师我左边下面会有点痛哦。那我就帮他看了一下，没事啊，外观看起来好好的，听起来也没有发炎哦，也没有积水，不太像是会疼痛。我想说，是不是因为这类病人常常会咳嗽啦？有时候老人家哦咳一下咳太用力，就肌肉痛，啊吃点药好了，肌肉松弛剂止痛的吃一吃，他就回去了。他隔3天他又来看门诊，他看门诊说其实更痛，不后，然后而且他说怪怪，我说怪怪的，那衣服掀起来一看，水泡长出来了。所以他其实他是带状疱疹，只是他一开始主要带状疱疹，他还没有发起来的时候，他只有神经痛，那外观其实看不出来。他等到他水泡发出来的时候，我们才比较能够去诊断。那这个就很明确啦，就给他抗病毒的药物、抗病毒的药膏。那其实也就1、2个礼拜，他症状这个伤口就好很多。可是他后来每个月回来拿药的时候，就一直跟我讲他痛的问题。他说我这痛伤口都好了啊，怎么都还没好。而且他觉得他这个痛痛到他不想吃饭，不想出去，然后整天觉得很郁闷，所以他后来还去看了疼痛科，疼痛科给他比较强的止痛药，一些管制的止痛药，甚至还帮他做一个神经阻断术哈，可是那个阿伯的效果都不好。然后后来在回诊的时候，我就发现他多看了1科哈，他多看了精神科，痛到他其实产生这个忧郁的这个现象，他需要一些药物让他可以睡觉，让他可以这个情绪比较好，所以有时候。这种痛啊，疱疹好像不会抓，然后会抓，好像常常听到。可是有时候它真的产生持续的疱疹后神经痛，也是会痛到让病人非常的难受的。其实有时候男生啊，就是有一些慢性的疼痛，不好意思跟大家讲。例如他阴囊那个地方痛，或者会阴部深处的疼痛啊，不好意思讲。那像我就有一个年轻的男性，他其实他是做那个食物外送员，就像现在很红的。那常常就是在骑机车上面，他跟我说，他一天在机车上面的时间超过10个小时。对，好多人这样用命去赚钱。对，然后他说他到下午的时候，到下午傍晚的时候，他搞完那个地方就会非常非常的胀痛，那痛到他没有办法继续骑车，或甚至会影响到他的骑车这样。那来医院检查，一看裤子脱下来，其实他那个睾丸附近就有点像所谓的蚯蚓虫卵状的感觉。他又不是骑脚踏车，他骑摩托车。机车，因为你长时间都是这个姿势，对，然后再加上你那个地方本来可能静脉的构造就不良，
筋锁静脉曲张啊，如果说你越来越严重没有去处理啊，像这个20几岁的男性，那有时候甚至会造成睾丸缩小、精虫品质不良，影响到生命。难怪，还好我没有这个问题。我多半也是会做到屁股很酸脚踏车骑几个小时还得了？痛啊！有时候你知道，我还是硬撑啊，就会夹紧，然后就还是那你像把它起女生跟男生怎么办啊？更痛，就是所谓的烧裆，那真的很痛。我有朋友真的就是环岛，他环到一半他就烧裆，打止痛针，然后继续骑。我是骑到，我没有骑那么久，我刚学骑到真的很疯，坐垫很小，骑过一天好像很有兴趣，刚拿到就会台北市这样骑，就那一天而已，就没有办法小便了，全部这边射护线全部都对，然后走路会有点想拆开在的。上面，站那边想不出来。我说是啊，这几班啊，就是说所以你看他们骑长城的那个还得对一样啊。所以我分享一个很经典的案例，我有个病人，他就是三铁选手，他每次要回来的时候，就是我都知道他在训练，他快要比赛了。对，哎呀，为什么？他就是有一个慢性射物腺发炎。那种痛起来的感觉，就好像你就是会阴部的神处射物线那个地方，连同到肛门口那个地方，整个是抽筋的那种感觉。对，那痛起来，他说如果疼痛分数是0分到10分，10分最痛的话，他大概可以7分到8分以上。对，那能够做的事情就是我们会开一些肌肉松弛剂、射物线的松弛药物。然后请他回去泡个澡，温水坐浴一下。那就像慢性咳嗽一样啦，我们泌尿科医师最害怕遇到就是这种慢性射物腺炎，因为它可以控制，但是比较难根治。对啊。来，我们接下来看，真的有那么严重吗？不就是个小问题而已。有一个柜姐哈，40几岁，然后她柜姐一站就要站一整天嘛，所以回去常常两脚会酸痛哈。像那个她回去她就泡热水，抬脚，然后按摩一下就过去。可是她最近哈，她来是跟我说，洪医师很奇怪，她最近这一次哈。以前酸痛都两脚，这次就右脚特别酸痛，然后酸痛完而且他泡完澡之后感觉那个酸痛的情形没有改善，而且还肿起来，轻轻摸一下就很痛。那他先去那个诊所看，那诊所医师看他脚红红的又肿肿的，觉得说蜂窝组织炎，那就开了1个礼拜抗生素让他吃。那吃了1个礼拜，越来越肿，越来越痛。然后那个他的家人说会不会肾脏坏掉，所以脚会肿，就来看肾脏科。那我一看，其实肾脏坏掉叫蛋白尿造成水肿，一定是双脚的，不会说只有单脚在那边红肿。我一看就不是。那验了小便，果然他根本没有任何的蛋白尿哈。那摸一下他的小腿肚，那个他真的是非常非常痛。那我一看，我觉得这应该是那个深部静脉栓塞的，好像是。那我就请他到那个血管外科去做个那个超音波检查。那血管外科一看就果然是深部静脉栓塞。你知道这种深部静脉就是我们腿的那个一个叫高速公路，我们的静脉是回血嘛，对不对哈？当它堵到的话，它就会无法，它就没办法回来，脚就会肿得很厉害。那这个血栓有可能会打出去，那打出去又跑到我们肺，就会阻塞到我们的肺动脉，会造成肺栓塞，是很危险。所以他必须要收住院，那收住院，那他打一些抗凝血的治疗。那在住院的过程当中，那些医师都觉得很奇怪，这一类的大部分都是肥胖、卧床。好，或者在吃避孕药，为什么他会莫名其妙他的脚会栓塞起来哈？那他们就帮他做了一些癌症的一些检查，后来发现他竟然是乳癌，而且已经转移到腋下淋巴结了，那他都不晓得哦，那已经到第3期了。那后来当然开完刀再做一些那个放射治疗，那个时候才慢慢改善。所以你会发现，他会觉得他只是一个脚栓塞而已，那竟然会到脚肿胀酸痛，竟然到最后变成乳癌第3期哈。所以小问题其实如果觉得不大对劲哈，还是要看医生。是的，我要分享的就是我老公前一阵子，就是之前最早大家都还疯传就是流感的时候，然后其实大家都很担心，尤其是我们家那时候有3个小孩，所以就一昧的在关注小朋友不要流感，小朋友不要流感，可是都忽略了大人。然后我先开始不舒服，然后到小朋友，最后大家都好了之后，发现老公好像有点鼻塞啦，然后开始他就觉得我这样肌肉酸痛，我就说肌肉酸痛，你该不会流感吧？你要不要去赶快做一下筛检？这样，他说不用啦，我打球没办法，投球这样酸，所以你都还好。直到有一天他凌晨5点多，然后把我叫起来，说老婆，然后我说干嘛？他说。起床，你送他们上课之后带我去急诊。我现在酸到我连弯都没办法弯，他就是弯到没办法弯。我就送小朋友上课之后带他去急诊，最后出来之后真的是流感，但不严重，因为他可能自己拖了1个礼拜，他的免疫系统已经开始就调整过了，所以才发现到哇，原来
我们真的不能够轻忽自己觉得哦，他可能觉得就是酸痛啊不舒服。然后像我前一阵子在跟就是有去过欧洲的朋友在聊天，其实欧洲的人他们很常吃保健食品，我就有带来，特别是像这样子的保健食品，这个呢它是顺势糖球，然后它是来自于法国，那它吃的方式很简单，那这个顺势糖球呢打开之后，它就是一颗一颗小小颗的，一管一管的，然后一次你就可以吃这样一管。像小朋友如果今天下午要出去玩，我就会在出去玩之前，反正就是给他们一人吃一管，然后或者是丢包包里面，很好携带。除此之外呢，小朋友很愿意吃。你知道每天早上，因为我都空腹的时候让他们吃，每一个小朋友都会像我们去那个公园在喂锦鲤一样，就是小朋友超喜欢吃的。然后因为我觉得保健甜甜的，因为保健食品其实我们大人都知道，有时候太大颗或太难吞，我们都会很反抗。那特别是在给家人或是小孩或是老人家在吃，像现在秋天换季了，我觉得身体其实保养是非常重要的。是，我想可能诸位也知道，就是流感，我们现在知道有 A、B、C 3型的嘛，哈，A 型是最严重的嘛。那症状的话呢，比如说那种全身酸痛啊、发高烧、头痛啊。一点点咳嗽啊，一点点鼻水啊，什么这些的症状，一般都很容易被忽略掉了。都是说小感冒嘛，就在家里休息。实际上呢 ，A 流感的话呢，它很容易造成一个很大面积的这种的传染性的这种反应哈。那我们知道这个时间大概11月底哈，就要开始打那个流感疫苗了哈。那就是因为高峰是在差不多1月、2月会开始，一直到明年3月、4月。刚刚我看到这个糖球哈，这有一个小故事，也许我可以跟大家也分享哈。它是1918、19年的时候呢，有过一个大家可能听过说西班牙流感大流感，是全世界性的。是，你们知道死亡多少人？3000多万。可能说不止，再说可能在5000万人以上。光那个最多是在印度，印度可能就1800万以上。第二个是中国，可能有900多万。从那个时候呢，在流感的时候，就是有个法国人叫 Roy 哈，他就法文叫华，然后他就在去抽血的检查检验出来哈，是像2个双球的菌，他就认定说这个流感。是因为这个双球菌所造成的，而这双球菌很特别呢，因为它是会有一点会晃摇，会混淆在那血中里面。他给它取了一个名叫 Oscillococci， 就是 cocci 就是双球 ，oscillo 就是会晃动的，他给它取了这个名字。那于是这样子的话呢，就是一直在去寻找到底这个菌是哪里来的。结果呢，有人在鸭子，而且一种品种就是以前叫苏联，现在叫那个俄国的一种鸭子鸭种，它的肝里面跟它的心脏里面就发现这么一个菌，于是后呢，就认为说发现这个小菌，其实我们就可以制造疫苗，就可以来治疗流感。那后来证明是完全是不是嘛哈，根本不是，但是。目前我可以提供，就是说您这个产品呢哈，它是从这个鸭子这个品种的它的心脏跟它的肝脏拿出来稀释到10的负400次方，10的后面400个0，来造成这个所谓的顺势糖球。那它属于保健品了，它可以跟西药一起用。可以同时是不会有副作用的，对，因为是没问题。我那时候吃的时候，其实我知道它的成分是非常天然的，而且吃起来很好吃。所以，即便有的时候我们自己有一些感冒药物啊，我其实前后我都可以选择去使用。我就因为它太天然了。然后刚才大家可能没有看到它的样子，就是倒出来的时候，它是这样一颗一颗小小的，超小颗的，所以大家就觉得它这样一管是什么，就有点像是这甜甜的正露丸的概念，就真的很好吃，而且很好吃，它根本就是糖果。对，就是糖果。你知道小朋友爱有多爱这个，你自己都不会忘记，小孩也不会忘记。看起来是的。还我可以说吗？可以，当然可以吃，当然可以吃。保健食品。对，所以我觉得要挑到好的保健食品真的是很重要的。它的特殊就是说它很好用，很容易是辅助，很天然，而且很安全，会咔嚓咔嚓的，完全就是糖果。所以小孩吃完药，一个骗他吃糖啊。啊，对，然后或者是好像乖乖吃完饭一人1条，对。疾病就藏在细节里，每个身体每个部位都应该要注意。身体不适合的时候，不要理所当然觉得这不舒适是某个问题。如果不舒服过长，可能就要担心哦，还有其他的问题。所以要及早发现，及早治疗。谢谢大家。谢谢。
谢谢大家对好辣医师们的支持，记得订阅医师好辣 YouTube 频道，还有按下铃铛收看最优质的内容哦。